为什么从来都没有一个故事从头到尾都是幸福的？幸福不是故事，是幸福的事。那我不想跟你之间发生什么故事。是那一年，我一定会成功的。 什么意思啊？我真的已经努力变成了你想要的样子，但我已经不是我原来那个样了。如果当时你没走。 后来的我们会不会不一样？哎，小姑娘，地上这票是你的吧？我是林建清，我是方小小。